那个黑衣男回答执行长黄仁勋，二十九号晚上现身松山区一间私厨餐厅，同桌的还有广达董事长林百里、副董事长梁次正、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以及联发科董事长蔡明介、台湾大董事长蔡明宗等企业大佬。 Here, they want to see you, right here. I can see you。黄仁勋返台一举一动备受关注，外头一样有热情粉丝等着合照签名，后头紧跟着的是他的夫人，也一起共进晚餐。据了解，这场餐叙是由广达董事长林百里做东，早在傍晚5点多，广达就已经派随扈前来敞刊，确保餐叙可以顺利进行。林百里最早现身在店内亲自招待贵宾。晚上好。而据了解，大佬们聚餐的这间餐厅是最难订的台北三大私厨之一，这场号称是赵元燕的来宾，个个身价不凡。张忠谋身价36亿美元，林百里124亿美元，AI 教父黄仁勋1000亿美元，蔡明忠54亿美元，蔡明介则是38亿美元，五个人的总身价超过台币4兆元。而其实回首今年1月，张忠谋、黄仁勋、林百里三个人也曾经到这间餐厅用餐，如今再次齐聚，虽然谈什么保密到家，不过可以一睹 AI 大佬的踪影，也让不少民众好兴奋。TVBS新闻陈明杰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